大家好，我是嘉伦，大家晚安。最近在苏澳休假，和伟哥出去玩，他在打台，花50块夹一颗喇叭，我觉得还不错。于是我自己无聊也去弄了一颗，不过花了不少钱。没想到我还要自己花时间修这颗喇叭，就是他听一听音乐会突然跳掉，然后我强压它边边这边又会那个声音又会恢复，然后觉得很奇怪，就把它打开，然后我摸它的那个 IC 板路，发现轻轻一折的话，它那个喇叭的声音会恢复了，然后一放松又那个声音又断掉了，然后也查了电源，好像不是电源的问题了。后来查到可能是这个 CS4230的芯片有问题了，空焊，然后我于是把它补焊完了，现在又可以听了。现在请大家欣赏一下音乐。好，废话不多，我现在把这台喇叭重新组起来，再测试看看。好了，现在这颗喇叭我又重新把它组起来，来测试一下它的效果。The Bluetooth device is ready to pair. The Bluetooth device is connected successfully. 好，已经连线了。最大声了。好啦，测试完毕了，收工了，谢谢大家观赏。